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个题目咧，就系点样去处理我哋嘅负面情绪。咁咩叫情绪呢？其实情绪咧系一个感觉嚟嘅，系人对事唔同嘅事或者系环境嘅自然反应。情绪有啲咩呢？情绪有开心啦、唔开心啦、悲观啦，或者是恐惧啦等等。我们发觉呢，情绪呢是有正和负的分别的、例如呢，我煮一味餸呢、个人都说很好味、我自然就会很开心啦、我下次再煮过啦。但是呢，如果呢我煮一味餸呢，个人都说很难吃的时候呢，我就会很不开心了。咁咧，跟住下次我就不会再煮噶咯喎。同样亦都系一样。如果太阳出嚟啦，我就会很开心了。同阳光玩游戏，落雨打波，落雨打波先嚟落雨，系咪连个天都唔中意我呢？其实情绪的反应呢，是会有长和有短的、有时我们一时之气呢、其实都可大可小的、因为如果你没有适当的处理的时候呢、就会有拗撬了，有误会了。但是如果你有适当的处理、你又明白了，那就很快没事了、但是呢，有些情绪呢要比较长的时间去处理、例如呢你长期患病、很辛苦、或者离婚、或者家里有人离世，那这个情绪呢是需要呢是比较长的时间去处理的。其实呢，情绪呢是未必一件坏事来的，因为呢情绪可能是一件好的事、因为呢情绪本身它告诉你知呢，就是呢我们里面我们的内心呢是有一些东西呢是需要去处理的。当我们处理了之后呢，我们的情绪呢就不会被这些事来到影响、我们的人呢就自然呢就会开心回来、当一个适当的处理和一个、去处理的时候，正确的处理的时候，那个人呢是会去得到益处的，还有呢是会使人成长的。我自己呢都试过有情绪，有一次去街市呢，那呢就不觉意呢撞跌了人家的西瓜，跌了落地下烂了。跟住咧，嗰、那個小販咧就叫我買咗佢。我當然好嬲啦，因為佢啲西瓜擺到周圍都係，係人都會撞跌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同佢理論啦，好嬲喺個街市嗰度，嬲到咧，跟住咧就撳住自己翻屋企，仲係好嬲。翻到屋企，跟住咧我就想打電話去食環處去告佢。说他呢阻街，一路想打的时候，突然间在我心里面就觉得他都是为两餐啫，我不用说到他那么绝啦。咁后来呢我就平静咗落嚟呢，冇打电话，跟住呢饶恕他，因为呢主耶稣都饶恕我，所以呢我亦都要学习去饶恕。喺件事上面呢，其实我都会认识到自己是一个比较容易生气的人。上帝教导我去面对这些事情，去承认自己、有这些这样的软弱，上帝都帮助我，所以有时有情绪都是一件好的事来的。其实情绪是会随着时间呢会淡忘、如果呢在十年前你被人打劫，十年后你仍然仲系好惊嘅时候咧，
其實都有問題喎。因為咧，呢、這個你冇去處理你個問題，而留翻咧變咗一個病態。所以有情緒嘅時候咧，就要去處理。聖經有一句説話咧，就話：憂傷嘅靈使骨枯乾，喜樂嘅靈乃係良藥。所以今日我哋知道咧，情緒咧嘅根源咧，係好多時咧負面情緒嘅根源咧，好多時都係缺乏呢、這個缺乏呢個安全感啦，或者係過分擔心啦，或者對人對事咧有負面嘅觀感。所以咧，這個負面嘅情緒咧，係會帶來好多破壞啊、傷害。喺聖經嘅例子裏面咧，我哋睇到咧掃羅王佢嗰個失敗，就係因為佢冇處理佢自己嘅情緒。就是呢個掃羅咧，撒母耳要掃羅咧喺呢個吉格嗰度咧等候佢七日，但係當時咧呢個掃羅咧等到之後咧，撒母耳遲到啊，佢就好驚啊，因為嗰啲兵咧個個都四散啊，所以咧佢就驚到咧就係去走去獻祭。當佢獻完祭嘅時候咧，撒母耳翻嚟咧。就話俾你做咗啲咩？同呢個掃羅講你做咗啲咩嘢啊？你做咗啲愚蠢嘅嘢啊！嚇！所以當一個人咧恐懼嘅時候咧，係可能會做一啲愚蠢嘅嘢嘅喎。所以唔單止係咁樣，掃羅咧亦都喺同大衛去打仗嘅時候，一班嘅婦女咧同啊一路喺度歡呼佢哋翻嚟嘅時候咧，佢話。啊！掃羅殺死千千，大衛殺死萬萬。當掃羅聽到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咧，個心裏面咧係好唔開心。佢冇去處理喎。佢話掃羅係殺死千，大衛殺死萬萬。掃羅只係殺死千千，嚇爭在咧我個王位都可能會俾埋佢啦。所以當時呢個掃羅咧嗰個嫉妒咧。他没有处理到，而之后呢，跟着呢，圣经里面记载恶魔入了他的心，带来什么呢？带来他的灭亡。所以扫罗的失败就是因为他没有处理到他自己的问题。我们怎样去胜过这个负面的情绪呢？其实是信念影响我们的情绪。好像这个圣经里面哈巴谷书第三章十七十八节的话，虽然无花果树不发黄，葡萄树不结果，橄榄树也不效力，田地不出粮食，圈中绝了羊，棚内也没有牛，然而我要因耶和华欢欣，因救我的神喜乐。我们在这节经文里面见到一个信念，哈巴谷先知他相信上帝，他能够虽然他面对这些很恶劣的环境，他仍然靠主能够有喜乐，不被这些负面情绪来到影响。另外有一个人叫做 Albert Ellis， 他的情绪管理学里面呢提倡了一个情绪 ABC。 什么叫情绪 ABC 呢？ A 呢就是引发情绪的事情， B 呢就是个人的信念， C 呢就是信念带来的情绪。他的情绪呢管理学呢是跟圣经呢很相同的、啊、圣经呢也很多时候提到呢信念是影响情绪的。信念怎么影响情绪呢？我们其实在圣经里面讲是很多很多例子的，
就是呢，我們舉一個例子，就是大衛王。我們知道大衛呢，他呢在他的生平裡面呢，他都遭遇很多很多的危險，他被掃羅來到追殺，被他的兒子亞沙龍來到追殺。但是當他在一個困境的時候呢，我們發覺呢，在詩篇裡面很多時候呢都會提到他怎樣去倚靠神。好像在詩篇十六篇，他說他將上帝常擺在他前面，他就不至於搖動。當他是很搖動的時候，但他將上帝擺在他前面的時候，他就不至於搖動。跟著怎樣啊？在上帝面前有滿足的喜樂，在他右手中有永遠的福樂。另外就是詩篇二十三篇，我們都成日都識的，就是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我雖然行過死陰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為你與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所以我們發覺呢，當大衛呢，他在困難危險的時候呢，他去到上帝那裡，他得著力量。當他懼怕的時候，他親近上帝的時候，他得著力量。我自己曾經都試過在懼怕當中，很害怕。但是當我去親近上帝的時候，上帝給我很多詩歌。其中一首就是，耶穌是為奇妙的救主，他會帶領經過。耶穌是有位奇妙的救主，他會帶領經過。我經常唱這首歌，當我在困難的時候，上帝會帶領經過的。雖然是很困難，上帝會帶領經過的。我害怕的時候，神你真美好，你真美好，什麼都不理，你真美好。上帝給我很多詩歌，我曾經很沒信心的時候，上帝給我詩歌。我記下先，好耐的，你這首歌是我自己在一路在街道一路行一路唱。 Jesus love me, Jesus love me, Jesus love me all the time. He is my savior, He is my fortune, He is my Jesus, He is my Lord. 哇，我一路唱這首歌的時候，一路行呢，本來我頭耷耷的，一路行的時候，我的頭越來越昂起。哇，一路唱的時候我很開心，真是的。當我們有恐懼有困難的時候，當我們親近這位上帝，祂就是我們的力量，是我們的幫助。所以讓我們來做一個總結，就是說我們怎樣得勝我們負面的情緒呢？有五部曲。就是首先呢，我們要察覺我們自己的問題，我們要察覺我們自己是有負面的情緒的時候，我們要找出這個起源。第二，如果我們要知道這個負面情緒是對我們自己本身有傷害，我們有傷害，會傷害我們自己。第三，我們要用聖經的觀念去處理，我們要用上帝的說話去代替我們負面的想法。就是上帝是我們的山寨，我們還懼怕誰呢？上帝是我們的避難所，是我們的蔭庇，我們還懼誰呢？所以第四，我們要接受上帝的醫治。就是怎樣呢？相信上帝是愛我們每一個的，我們在上帝裡面是很安全的。第五，我們要順服上帝的話語，我們每天去清理我們自己，我們每天去清理我們自己裡面負面的思想。而且我們要評估我們的負面情緒有沒有改善呢？如果沒有，我們要繼續 去重複的去練習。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是這麼多，所以讓上帝的說話去祝福我們每一個人。